我们已经被在家乐福可以找到最便宜的料了。这个你是客家人，植物油，客家人，还有12块的火种啊，春节对吧？对。然后我们先拿起在家乐福买的廉价爆米花，配上廉价的这个铝板，然后我们把铝板放在上面，娱乐一下。瘦大豆沙拉油没有业配哦。因为搞不好用错油，这是根本炸不出来，应该是可以。他说多少？他说1比1，这有点脏。各位各位，我们成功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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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们搞了快1个小时啊！大家听一下声音，很大声，很响亮。哦，好爆好爆！啊，其实我在弹指了，没有啊？有啊，真的啊，这是真的。啊！我觉得你继续加，我觉得你继续加风好了。啊！哇！怎么办？我靠！巧克力上去了，还不错哎！哇，好屌！OK 啊，好屌哦！为什么有些是黑的 ？OK 啊，还行啊，这是揉太少吧？虽然下面一大堆都没报到，不重要了，不重要啊。剩下反正买的也是便宜啊。我们是客家人。那个就是这边的高丽菜，有没有？很像对不对？但其实那是补品啊 ，OK 吧？看到这尴尬的人，高丽菜，尴尬的人跟尴尬的高丽菜。小桥流水，看一下这边的风景啊，带你们四处看一下。来第2轮啊，我们第1轮考的还算成功啊，因为我们是第一次。在这边。对啊，第二轮要改做棉花糖爆米花。OK， 我们就是。给他们看一下。对，在那边呢。好，好，不重要啊。哦，快加！快加！你先加啊，白痴哦！我操！盖回去，先盖回去。油一直喷了，啊，你就快丢啊！快丢！啊，往哪来？这很烫，油。直接全加啊！直接全加啊！来了，来，勇者开棉花糖，来，开爆米花了。干，我会被喷死了，这有够烫的。我们先来看一下棉花糖有没有融化。还 OK， 而且这次很漂亮。虽然棉花糖没融化，有融化。棉花糖掉了，捡起来吃掉。快点，盖起来，盖回去。哦，好浪费哦。倒了一地。吃爆米花，吃棉花糖，加上一点草。好烫哦！哎，要喷你哦！这不用吃了。啊，天壤之别啊！你看这是什么啊？差那么多。好啊，我们来试吃啊！来试吃。沾上一点棉花糖。哇，没有，这样吃。你就配着吃吧。棉花糖爆米花 ，OK。棉花糖没融，有椒啊，有金黄椒。怎么样？非常很棒。 OK， 棉花糖酥中带脆。
好啊，你不要再屁话了，你讲这个没有人会看了。